金不怕火来炼。C 段第4位并列入是金融铁笼，此刻的内部空间已经非常的狭小，车跟车最短的距离仅有5分，时间相差只有0.01秒。漂亮！好戏开始，安排。Hello guys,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我现在在净月潭公园吧，这个公园非常大，大概有96平方公里。然后我们从现在的所在地要到那个东北虎园区，大概要走4.7公里吧。出发。景区非常的大，风景也非常的优美。哦，这边有个净月潭，我们现在已经抵达净月潭了。看一下我们正前方。这边还有马拉松跑步比赛，跑几公里啊？这边就是净月潭了，前面有个亭子，在我的后面就是净月潭了，后面有个小亭子。现在是6月27日的早上8点20，公园里面人已经开始陆陆续续开始多起来了。阳光今天非常的明媚啊，非常适合徒步过来拍照。哈哈，一个爱心，耶！在我身后呢，就是净月潭的那个取景地的当时的照片，人世间拍摄场地的打卡点。这部电视剧我是没看过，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风景非常的好，清风徐徐，感觉非常凉爽。虽然今天很热，爽啊，这个风。还有好多人跑马拉松，我觉得这能坚持下来就是牛逼。对啊，说明这个公园非常的大。我现在帮老婆大人拍照片了。Are you OK？ 准备好了吗？哎，你头都抬一下的。跟你说是俯拍，你怎么仰拍的啦？仰拍才显得腿长嘛。俯拍也可以。哦 ，OK， 没问题。还有专业给马拉松拍摄影的师傅。加！也是醉了，要拍照片了吗？没问题的，手机拿来，随时随地替你拍照片，好吧？我忍不住，我也想跑一跑了。沿着净月潭大概要走4.4公里，1个小时12分钟，我们才能到达东北虎园区吧。这个路程也是非常的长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路段上面有很多人在跑马拉松，然后在路边也有专业的摄影师给他们摄影。这样我们就闲庭信步一下了，走走吧，走1个多小时到东北虎园区拍照了。他说我每一张照片拍得好看的，哎，我已经是很努力了。iPhone 14的那个大概尼特率不是很高。你为什么不给我拍个半身？你他妈拍什么东西？所以在户外的话，哦，好的，我待会儿改进一下。好了，跟大部队已经落单了，我们还是不忘再拍几张风景照。继续走啊，还有好远的路。这边应该是小朋友划船的地方吧？后面你看。有很多小艇，各种拍。那道路已经被这个潭水给没过了，还有很多小朋友穿着拖鞋在里面嬉戏。然后我们得从旁边这条小路继续往前走。这个速度我们估计是要超过1个小时才能到达东北虎陵园。我们是走走拍走走，躲着他，否则他又要找我拍照片了。我觉得这里挺好玩啊。水上马拉松，哎，终于跟上我了，这个老姐。其实吧，我觉得你又要赶路去一个地方，然后又要拍照，要拍视频。我觉得拍视频和赶路其实是
不会矛盾冲突的。反而你要拍照走走停停的话，你就会影响赶路。我又要帮他拍照了，我要蹲下来歇一会儿了。拍照片拍得累了，走倒是不累的。这个湖面和这个地面贴得非常近啊。拍照片是背景还是可以的，主要这个拍照的人要求有点高。走了走了走了，再不走已经跟不上大部队了，找不到儿子和他的外公外婆了。我已经不管他了，让他自己拍。我可能不管你，我随时要给你拍照片的好不好？我已经开始没有不管你，我现在开始暴走模式了。啊是呀，在弄呀，拖拖拉拉。根本我们现在目标是去东北虎园林，好不好？东北虎园林走过去要1个小时，你走过去干嘛？那你这样拖拖拉拉的话，要2个小时了呀。我真的是有点缺不小。他好像还在打电话呀，其实不用打呀，直观走就是了呀。因为走在前面的人呢，基本上会等我们的，所以直观走。关键不是找不找得到，而是我们跟不跟得上，所以要快一点走。啊，这个人凶，这个人凶像在打母鹿一样，跑得贼慢。关什么桥？什么？这怎么看呢？这边还没有前面的好看。这怎么回事？说明平时你这个人就知道拍自己，都不知道怎么把别人拍好看。这期视频肯定能火爆。那难看死了，没张好看的。啊。你会不会拍照？我应该会吧。难看的要死，没有一张我觉得很美的。行吧，我美就可以了。反正2分钟内你翻一张照片想骂你一下，我让你讲网暴我啊！所以你需要一个单兵神器，我建议你买 Luna Ultra 单兵拍照神器，一嘎的就可以解决所有问题。你再说一遍。看的要死，2分钟内被你气死200遍，挺好看的。好累啊！但是这张手为什么不能 P 齐呢？他还买了滤镜哎，滤镜知道吗？啊，到桥了，大部队就在那边等我们。最满意的一张照片。你能不能等我 action 之后，你再稍微停顿几秒再说话？否则我剪片子的时候会很累的，好吧？指导不了别人表情什么的。继续说。还行吧，要夸我了呀，我好开心啊！感谢您。其中徒步呢，我岳父大人应该是蛮喜欢徒步的，特别是看到一群跑马拉松的人，看着他应该是热血沸腾啊！热血沸腾，你懂吗？各位阿家爱来看图片，这个户外的光照度已经，手机显示屏已经看不大出来了。他还在勉为其难的在看，待会儿边走边拍嘛，拍完你之后一口气看嘛。你是不是要拍照片了？这些都是背光的，根本拍不出来。啊，那最好了，走走走。哇，那边都是绿的，你不拍一张吗？我靠，我们全都小尾巴，必须拍，必须拍的美美的。哇塞，这么好看，你不拍吗？啊，拍，必须拍。这个公园超好看的。很做作的，快点，我们找不到那个元仔他们了。我看了一下小红书上的攻略啊，小红书上攻略说我们净月潭那个森林公园进门之后左拐，它是一个观光车，但是我们没选择观光车，我们选择徒步。哎，本来观光车的话是1人20块钱的啊，我们为了什么？人家徒步，然后观光车不开。哦，是因为今天有马拉松比赛，所以观光车不开呀，给我们省钱了呢。明明就在前面，还要打电话。前方下坡陡，请减速慢行。其实跟着那个实时位置共享就能找到了，好吧？然后让大部队在前面等我们，不要动，我们自己走过去。这个旁边的是松树吧，两边的松树绿荫啊，感觉非常的好。对我还是说，拍视频是和徒步是互不干扰的。你要拍照片的话，肯定要走走停停，速度肯定会受影响。什么双标？允许你自己开心，我不能开心吗？大家都开心啊，非常的和谐，开心。
说不出话来了是吧不？想跟你讲。你得劲儿了是吧？就是要让画面动起来。桃花潭水深千尺，不及汪伦送我情。净月潭，汪伦，快点！120救护车大部队就在前面，他们在那边已经恭候我们多时了，要表现出非常焦急的状态。他们等的已经很焦躁了。快点，我已经知道路了，往左边。有什么广场啊？广场知道了。都完工了。嗯。好了，继续往前走。你跑步还是怎么样子？我等继续跑步。就是体力充足啊，真的。像我这种已经快奔四的人，已经体力上是已经有点跟不上了，但是呢，还是热血沸腾的。看这些跑步的人啊，我也想跑步了，就是有某人拖累我的脚步。我靠，这个角度拍树哎，很奇特，因为这是松树，非常的高。然后在这个森林里面呢，旁边就是郁郁葱葱的一片绿色。哎呀，天然的空气氧吧，啊，洗洗肺。现在外公临场教学，教小圆仔怎么跑步，怎么在保持心率的情况下，啊，能够高效运动。走，你怎么倒退了？我的夸克眼镜显示，我们距离目标还有2.6公里，44分钟啊。事实还是证明，我的夸克眼镜如果全程拍视频的话，还是不合适的。只是在某些特定的场合，适用于那种非入侵式的，让人家感觉不到的拍摄，可以用这个。然后昨天那个剪那个延吉东方水上市场的话，我全程是用夸克眼镜进行记录的，剪片逻辑真的是一片混乱。相对于我用 Pocket 来拍视频的话，我的拍摄是有逻辑的，而且有的时候甚至我精心设计的话，可以一刀不剪，然后直接拼凑起来就是一个成片。但是我如果用这个夸克眼镜的话，一个是防抖性特别差，另外一个就是说，在水上市场这种很嘈杂的环境，你根本抓不住重点，所以你剪辑是没有逻辑的，你只是觉得哪里好看剪哪里，或者是哪里语音到哪里剪哪里。所以怎么说，这个只能作为就是拍摄的辅助，不能作为拍摄的主体。总而言之，还是 Pocket 比较占优势的，特别是拍天山的长白山天池的那一集，我觉得是 Pocket 发挥了很大的作用，而且它4K 可以到达120帧，最大可以到达120帧，这个是它独特的优势，它可以拍升格的镜头。当然了，平时的话我们就4K 30帧就可以了。吉林的天还是蛮热的，今天大概有30多度，所以就是说在这个天如果跑马拉松的话，一定要趁早，在气温还是比较凉爽，因为今天没有什么风，所以即使在绿荫下面还是感觉很热。放一下你刚才在干嘛？在跑步。跑步累不累？热不热？不累。这个我头有点大，这帽子有点小。后面的阿姐，人到哪里了？他来了，大步流星走过来。哎呦！没看出来，他也是一位博主。叫我走在他后面，不要踩到他的井里面，不要闯入他的镜头。听到没有？小朋友都已经不耐烦了，本来就等我们等了很久。我们来换个角度看世界啊，看看天空，看看这郁郁葱葱的松树。平时真的难得有机会能在这么大的公园里面散步。其实我之前去过最大公园，无非也就是崇明的森林公园吧。然后吉林这个公园实在是太大了，净月潭国家森林公园大概有96平方公里，大的吓人。据说它的大小相当于巴黎市区的大小。巴黎市区哎，看来巴黎也不是很大嘛。那现在离开主干道，走主干道旁边的一个小径吧。这样的话，相对来说可以避开那些跑马拉松的人吧。也相对幽静一点。
在这次休年假之前吧，我看过一部电影，叫做《诺曼底登陆前72小时》，讲的是一个英国的气象学家帮助盟军，也就是艾森豪威尔，就是预测诺曼底登陆的一个时间。这个时间非常的重要，因为它关系到诺曼底登陆的成功的可能性。如果是在极端天气、风暴的情况下登陆的话，势必会造成大量伤亡。但是如果是在相对来说风和日丽，或者是气象条件相对好的情况下，就是说海上能见度啊，包括登陆的那个水上的那个海浪的高度比较合适的情况下，登陆才能成功。所以这个预测至关重要。所以盟军一直在找这个窗口期。这个当时就是有2个气象学家，一个是英国的气象学家和美国的气象学家。美国的气象学家就是赵本宣科，他们就是主观意愿上就是觉得6月5号这天是非常适合登陆的。在英国的这个气象学家的预测里面，6月5号这天登陆是极端不适合的，因为海浪和能见度非常的低。所以后来艾森豪威尔还是听从了这个英国气象学家的建议，延迟了1天。然后为了延迟，还要海上这些即将登陆的士兵保守秘密。所以我觉得我这次短途的那个休年假，就像找一个假期，找一个窗口期。这个窗口期就相当于就是诺曼底登陆的一个时间。所以在这个时间，我要尽情的拍视频，尽情的拍照，然后把我这些所思所想凝聚成在这个视频里面。视频的意义是什么呢？就是把你生活当中的点滴什么的记录下来，然后跟身边的朋友吧，当然大多数是海外的油管上面的朋友进行分享这是马拉松最后的车队了。假如说有人吃不消了，就可以坐车回去了。对，还有一个这样的，还有一个收容车哦，有的是拉赞助做广告的是吧？连车牌都没有。华阳集团赞助，是官方指定用车，华阳集团奥迪 Q6L， 有了，估计40-50分钟肯定有了。现在是早上的9点35分。我们又回到了主干道上面啊，距离目的地东北虎园林我们还有1.9公里的路程。这2天是我更新游特视频最勤快的2天，因为在难得的窗口期里面，我基本上是1日1更或者是1日双更。然后最近几天也涨了不少订阅者，感谢大家支持。今天的唯一的失误就是出门忘记带水了，然后徒步将近1个小时吧，现在口有点渴，看看前面有没有买水的地方。热了，一点风都没有，在太阳底下穿的黑颜色衣服已经是满头大汗了。真的难得有这么6天时间，可以从长白山到延吉，再到图们江，然后再从延吉坐高铁到长春。今天我们在长春的净苑潭森林公园里面徒步，觉得蛮开心的，难得有这么一段相对来说不被打扰的时光吧。因为工作关系，基本上是每周的周末经常也有事情，可能会加班，然后夜里的话也有单位会打电话进来，因为工作性质的关系，真的这种没有焦虑感，相对来说不被打扰的时光真的弥足珍贵。然后说说我 YouTube 频道上长视频里面点击最高的一个视频是讲Pixel 9a 手机是如何使用的，然后如何做到在国内可以正常使用。但是我这个视频还是有个 bug， 我没有真正做到讲解到如何让这个手机可以在国内进行通话或者是接收短信，只是讲到它如何可以进行正常上网。所以我对谷歌的原生态系统和 Pixel 手机还是比较执着的希望以后能够通过一定的技术手段，能够相对来说可以进行通话和接收短消息，这样的话可以让它成为我的主力机。因为就连黄仁勋也说它是相对来说非常原生态的安卓系统，然后它的那个 Gemini 的那个 AI 水平其实也跟 GPT 不相上下。以后我可以将我的 GPT 里面的相对来说的一些数据内容导到 Gemini 里面。再来说说我最喜欢的视频平台 YouTube 吧。在国内的很多平台当中基本上都是 4K 视频要收费，注册会员啦，进行月收费、年收费啦。但是在那个油管上面 4K 视频的话基本上可以免费，然后只不过你可能要看几分钟或者是30秒钟的广告而已。走着我们马上就到东北虎园了，在我身后这个桥那边就是东北虎园，出发。所以油管作为 YouTube 的母公司吧，我对油管的那个 Google Drive， 还有就是 Google 生态里面的很多的软件最主要是因为 YouTube 视频对我影响很大，也是我长久以来
最能坚持的一个平台。之所以坚持在 YouTube 上发视频，也是因为不想让同事们看到我有点不务正业，在搞短视频创作。所以我基本上大多数视频都在油管上发，其他平台不会发。所以这是我的唯一的官方账号。终于找到补给站了，买点饮料，补充点水分。你要喝什么？可乐，好的呀。东北虎园区就在我们前方啊。陆晨，你站在那边桥那边，桥上面我给你拍，那个角落那边，陆晨人。这个猫猫好像很困的样子。东北虎园区如果是看大熊猫的话，成人的话是一张票90元，然后是老人小孩的话半价是60元，这样的话就是一共是370元。头低下来看的猫，手放下来。这猫情绪很稳定啊。因为它很快。可能岁数大了，你看它样子，很老的一只猫。像老猫。这边是一个熊区，铁丝网围栏围起来的，上面有告示牌，上面写的有亚洲黑熊、棕熊，请勿挑逗，禁止投食。我们看一下棕熊在哪儿？哦，看到了，有点远啊，我们放大焦距看看有没有看到。我们现在赶紧跑到东北虎园区，据说有东北虎表演。说说云台相机这种口袋相机 Pocket 的劣势，就是如果碰到突发情况，比如说像长白山碰到那种野生动物，像赤狐啊这种野生动物，你想抓拍的话，它的云台你可能会控制不好，所以这个时候是手机或者是运动相机，这个是最好的选择，即开即拍。像我如果调整镜头角度的话，基本上很难抓拍到一些珍贵的镜头，这就是云台相机、口袋相机的劣势吧。接下来，该我们的齐天大圣孙悟空登场了。哇，那猴哥的动作是非常的丝滑。希望各好朋友在这里都能够玩得开心，收获属于自己的那份开心与快乐。百步穿杨的本领，漂亮。太有劲了。腰部支撑力量，漂亮。看飞燕，哇塞，老朱，你怎么还睡上了？漂亮。来吧，全场好朋友们，掌声支持一下！接下来该八戒出场了，这是八戒，你怎么从马上掉了下来？你是不是又在做梦想我们的嫦娥仙子了？从你下凡以后，除了吃，那就是睡，你还哭起鼻涕了。来吧，我们来点掌声支持一下我们的猪八戒。八戒，赶快起来吧！告诉你一个坏消息，你的师傅又被妖怪抓走了，赶快去救他！之一，感谢大家热情的掌声、支持与鼓励，同时也感谢我们骑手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希望各位好朋友在东北虎园玩得开心，让我们在这里一起度过一个温馨
而浪漫的一天。来，勇敢狗狗，不怕困难，向前冲！你来推，他来赶，看他们配合的来，收到祝福的朋友，掌声响起来！手拉手的样子，小伙伴，掌声欢送我们的汪汪队！一台一台的萌宠表演，小狗当家，表演成功，2月赛。本场赛道长度120米，共有15个障碍，由我们的边牧犬还有我们的训导员一同协力来完成。最后一站跷跷板，掌声送给他们。我们的边牧犬是非常的聪明，非常的敏捷。接下来难度进行升级，来个4连环。第一个结束了，第二个漂亮，第三个。来吧，我们掌声送给他们。领先，跑在第2名的是美国代表队，跑在最后1名的是小日本代表队。东北虎园，让我们一起回归大自然。此刻我们的小太阳4只脚已经全部站在了小小的花瓶之上。接下来我们的小太阳给大家带来一个高难度的动作，360度旋转1周。来吧，我们掌声支持下我们的小山羊。俗话说，上山容易下山难。好，我们的小山羊顺利的通过了独木桥，掌声欢送他们。金钱一触即发。首先给朋友们带来的是自由飞翔。发开的双手，感受一下飞驰的速度与激情。有请第2位飞驰勇士。嗨！第2位飞驰勇士已经进入铁笼之中，你们一定要保持车距，注意安全。有请第3位飞驰勇士。嗨！耳听为虚，眼见为实。第3位飞驰勇士已经进入铁笼之中，每当进入这辆车辆，就意味着多了一个危险。
不怕火来炼。随着第4位黑车勇士进入铁笼，此刻的内部空间已经非常的狭小，车跟车最短的距离只有5公分，时间相差只有0.01秒。我们的特技演员在与时间赛跑，来吧，全场好朋友们，让我们一起尖叫一声，漂亮！好，平安着陆。来吧，全场好朋友们，把最后一次的掌声与呐喊声送给我们的特技演员。那么，欢乐时光总是短暂的，随着一台精彩的环球飞车。的马戏团表演的地方。马年轻的马是大家马的主人，是以前家长朋友可以带上自己的小朋友2年骑马，佳佳亲子骑马。来，骑着我们的高头大马跑上一圈，美美的拍张照片，发个抖音，发个朋友圈，记录着美好的旅途。马上就要到熊猫馆啦！这狼都脱毛了。这里面还有一个呢，哎，这也是狼啊？是，这个也是狼啊。狼，这脱毛了。脱毛，哎呦，这狼这么大，正热的时候脱毛。到秋天就长。狼啊！怎么像个港式狗一样？它的你看狼和狗，你可区别就是。它巡视领地的。狼的尾巴是夹着走的。它的领地也就这1亩3分地，还有。狼都是夹着尾巴走的。挺好的。夹着。还有每人有他自己一间窝了，你看。他的朋友不见了。还有一个黄的。这是水獭、海狸。你看它尾巴。这不是它。水獭吧，水獭吧，应该。啊，海狸鼠。海。白的转过来那么丑一眼，我太可爱了。陆晨，你把头，哎，就在那边，让我拍到你。啊，你被它甩到了吗？有虫子。知道，就打起。有虫子，过来过来。这样都有一点点不好。有水獭。哇，真可爱。像老鼠一样。要用我的 Action 拍，我就不信我拍不出漂亮的照片。上面那只在睡觉。海狸鼠，这个白的一直在洗脸、抓痒。个头挺大的，像大老鼠一样。色彩模式 ，Vlog 模式。这个是豪猪吧？这玩意儿吃维维吗？豪猪身上吃维维，冻着呢。睡觉。哎，拿一个刺。这牦牛白色的好好看哦。驼羊啊，这是驼羊。这是牦牛吧？这谁能打过牦牛？
勇敢扭牛不怕困难。哎呦，靠了几？它敲到自己的。痛了吗？不痛了。哦，一头黑的过来了。扭牛。哦，好臭啊！扭牛。牛牛，勇敢牛牛。小矮马。那是小马，小马在这晒着。小马。梅花鹿啊。熊猫馆。这个就是外公捡到的豪猪的刺，可以做毛笔，也可以做剑。这个位置还是很锋利的，很锋利的，对吧？但是这个位置不锋利。摸起来像塑料是吧？啊，对啊。它是用来扎其他捕食者，然后它可以逃脱，对吧？啊，对啊。我们现在去熊猫馆看熊猫好不好？嗯。啊，把麦克风给我。这个现在是熊猫搬室内了，原来室外。抓了一个木桩睡着了。为了给它们降温，还有一个洒水的装置。你看那些熊猫在睡觉，中间还有一个洒水装置，还有2个风扇。然后这只熊猫怎么是抱着一个木桩睡的？然后另外一只看起来还没睡好，因为它右边是楼梯。都没睡醒，都在打瞌睡。啊，对。就像我一样，我早上根本就没睡醒。被我们拖起来，然后拉到这个公园里面，对不对？啊。熊猫的栖息地主要是在四川、甘肃、陕西。熊猫是活化石，在800多万年前，它的祖先便生存于地球。熊猫在西方掀起一股熊猫热，对吧？在1936年的时候，有一只大熊猫叫苏林，然后被伪装成一只哈巴狗，通过美国的客轮运到了美国。然后它是在1938年4月因肺炎去世，被制成标本，现在在芝加哥的博物馆里面。现在换一个方向，换一个角度来看另外一只大熊猫，就是另外一只躺平的大熊猫。前面那只还在躺平，还抱着那根树桩。是吧？然后这大熊猫其实也在睡觉，吐了吐舌头，一动不动的。那只猫不在睡觉。在啊。耳朵还在动呢。都可以看到大熊猫的脸。那个醒了。那个醒了，我们看一下。哦，终于醒了。哎，我们过来嘛，它醒了。不过我们回去，它又睡了。是啊，它醒来第一件事是干嘛呢？啊，有点蒙圈啊，刚刚睡醒，缓一缓，缓一缓。抓抓头。怎么还是坐在上面？一直抓头。显然是天气太炎热了，不想动。为啥不到这呢？这地方都下雨。嗯，好像也没到吃东西的时间。地上竹子好像也没吃。哎，你看爸，那里有彩虹。啊。这个位置是距离熊猫最近的位置，然后正好可以看到它的面部。
我们到那个角度好吗，陆顺宇？到那个角度，我们可以看到熊猫的正面。那个角度挺好。陆晨宇，麦克风给你，你有什么想说的？老爸，你看那只熊猫别掉下去啊！还在坐着，拿稳了。啊，不要超过玻璃。掉下去完了。你看那只还在睡，刚刚翻了个白眼。啊，你说说这只熊猫吧，刚睡醒的熊猫。这只熊猫刚睡醒，刚刚还不动了，要下去了。它现在要做什么？预测一下。我觉得这玩意儿，我觉得它要下去。显然它身上可能有跳蚤吧，什么很痒的样子，一直在抓痒，对吧？嗯。从挠头，现在是在挠屁股。嗯。可能是先要有套子，一会儿可能要下去。过会儿100%就得。胖不胖？身上圆滚滚的。嗯。妈妈在下面，看到没有？看到了。妈妈在下面。嗯，妈妈正好在大熊猫的正面。好，下去了。下来了。好像要进去。这是门了。对，这是门。我们现在坐车去看东北湖。现在去干嘛？哦。一会儿要进老虎的世界。真的？你怕不怕？跟那个猫也在那里。对的。看到了没，陆晨宇？在水里面游泳。应该是太热了，所以他们说会。哎，太热了。那我就还有一直在下面练习游泳。在憋气上。刚我看到有泡泡。哦，熊大熊二。现在搞高级和数就更好。比高级和数，这样熊还可以。刚刚有一只好像呛水了。那还有一个在水里面。这俩睡觉呢。看到没？他在睡觉哎。哦，我头太大了，带不了。看到没有？他在睡觉。两只哎，后面还有一只，也在睡觉。拍完球，老虎。打道回府了。悟空，哎呀，没有了马，叫我如何行走啊？师傅，那道白光像是一条白龙，白马必是被它吃掉了，它藏在水底不出来了。啊，你不是说你有降龙伏虎的本领吗？如今怎么降不住他了？师傅，我这就去和他比个高低。混一处，还我马来！看见！
好厉害的老虎！师傅没有脚力，他的白马被小白龙吃掉了。这有何难？拜见观音菩萨。小白龙，还不快拜见你的师傅？是。小徒拜见师傅啊，免礼。今日幸得菩萨指点，保护师傅西去雷音，小徒定当好生侍奉，万死不辞。夫人，大王回来了，真的。夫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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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向可好？大王宠幸新欢，哪里还管我的死活？哼！哎。夫人莫要怪罪，只因朋友交往甚多。夫人，夫人，无法脱身，实在无有闲暇回家。父亲不在家中，我的性命险些叫人给害了。啊，这还了得！谁敢欺负我的夫人？那孙悟空为保唐僧取经，来到火焰山，逼着向我借扇。夫人，那宝扇可曾借给那猴子？那孙悟空也不知道使了什么法术，
钻到我肚子里，疼得我死去活来。哎呀！我们东北人的贡献出不少，真事儿的。不管是哪儿的，来到咱长春，朋友，咱们就是客人。既然你们来了，猴哥就给大家表演点节目啊。那个树上那兄弟下来，后面那个穿裤衩那个下来，看上树，桥给你抹掉，站，嘚瑟，注意安全啊！后那个还有上树的。这都看不着，都往树上上。还有小孩，脖梗的小孩啥都注意安全。后面那有还有，哎妈，这脖梗都小。今儿周几啊？今儿周六，放假了是不是？别着急，来吧，咱们亲爱的朋友们，看看我这个小鱼干了吧？就是为了让跟朋友们咱们更进一步，咱们一起跟小鱼干来一个 gay 米饭，整个猛点的圈儿，来，来。音乐停，音乐停！妈，大哥咬钩了，你给我下来！干什么玩意儿？你要上钩啊？不整这啥？这样式的，给好朋友发点礼物得了。来到咱美丽的长春，我得给现场好朋友们简单的发一点小礼物，不能让你们空手而回去，好不好？好了，妹子们搁前排着排着，这都好几个小时了吧？这给孩子们等好1个小时。来，朋友。西游文创小兜送给各位。看游客多，猴哥现在加量了啊！前排的朋友们有可能，幸运的朋友们能拿着，后面的拿不着，后面的挥挥双手，一人一张签名照。左边的，不是往左边，我要往右边，右边没什么好拍，左边，哎。他不想踩你了。我看你小眼睛还是挺大的。那你看这边掉了一撮毛哎。下一个，大姑娘坐上吧，推你。走吧。上车。上车吧，上车咱们少走点路。看你吃啥呢？上你这边吧着，你看看你俩喂啥的。这是瓜子，擦着嘴巴，这是干净的。擦着嘴巴。糖是白色。擦着嘴巴，别直接扔啊，把那不能扔，没事，我不知道。他可以在这边玩一天。如果源源不断的小朋友玩这个炮的话，一人开票，全员得益。